陈时中连提词机都不看，行政院副院长陈其迈好像变合影小天使。这场内阁参叙其实是他的欢送会。高唱针线情，代表两人在防疫期间革命情感。而9合1大选一样隐恨的交通部长林佳龙，如今陈其迈已经要回乡，哥俩好来一首《回乡的我》。我已经是一个受尽风霜。就算头往后仰，高音还是唱不上去，但歌曲应景，唱到辣拍也没关系。隔天早上8点半，陈其迈准时进办公室，最后一天上班，刚好出席最后一次行政院会。去年12月31号，中国武汉发生不明疾病的时候，陈副院长以他的医学公卫背景，他马上感觉这非同小可。我何其有幸，可以在这个充满热血的 A team 里面。下午5点钟，陈其迈就拎着大包小包直奔高雄。先扫2个市场，然后下午有客厅会。周4晚间抵达，周5一早6点，竞选行程从3名开跑，连扫2个市场，从副院长回到市长候选人，无缝接轨，展现决心。30岁黄芳刘晴、庄启台报道。